制作冬蜜也是每年立冬后的传统项目。冬蜜水分少、浓度高，是一年当中质量最佳的蜂蜜。最近在广东汕头雷岭镇，冬蜜正在被大批的采收上市销售了。在广东汕头雷岭镇的蜂场里，每天有数百万只中华蜜蜂在山林间采蜜。当地蜂农说，每年立冬过后就开始制冬蜜。冬蜜水分少、浓度高，是一年当中质量最佳的蜂蜜。黄开挂掉，要你帮我立个药，那锤子都立起来。今年由于花儿开得晚，冬蜜也姗姗来迟。眼下采制的主要是鸭脚木冬蜜。满足不满意？应该是还该好水啊，哎，好水较少，较晚可以满足。当年都三十个月都可以个，今年也较晚。据估算，今年雷岭镇大约能产出3万斤冬蜜，每斤价格在60元左右，与往年基本持平，总体行情不错。